大家好，又是我香口靠，今天继续玩 GTA Online。 今天这一条片是要讲下今个星期 GTA Online 的活动更新的。由12月31号起至1月6号，佩里克岛会出现一些藏宝箱，这些藏宝箱只会在搜集情报的时候才会出现。藏宝箱的位置每日都不同，每日最多找2个。昨天1月5号因为我有一些私事要处理，所以就没有更新到。今天这条片就要 show 给大家今天1月6号藏宝箱的位置。第一个在机场右上方的海域，我放大个细地图给大家看清楚准确位置。第二个在地图右面的回旋处，以上就是今天1月6号藏宝箱的位置。因为明天就会更新，所以大家看过这条片之后呢，记得要在明天1月7号香港时间下午2点钟之前找到他们。另外在今天1月6号之前，时差关系，准确地来说是明天1月7号香港时间下午2点钟之前找到5个藏宝箱的话，会额外获得10万元作为奖励。希望大家看完我这几天的片可以找够5个藏宝箱。另外关于这些藏宝箱有个叫宝藏猎人的奖章，咁代表即使活动过后啊，佩里克岛依然会出现藏宝箱嘅。今日系活动最后一日，我喺度 show 张地图，地图显示所有有机会出现藏宝箱嘅位置，一共19个，陆地上10个，海里面9个。绿色点系陆地上嘅，而蓝色点系海里面。每日随机出现喺其中2个，陆地海里各1个。呢张地图嘅比例上面可能有少少偏差。不过老实讲啦，大家嚟佩里克岛搜集情报，当然系为咗抢劫佢。究竟值唔值得为咗2个藏宝箱，为咗30000元而上山下海呢？大家要自己衡量一下啦。今日呢条片就嚟到呢一度先。之后落嚟，如果 GTA Online 有啲咩新嘅 update， 我都会尽我所能，尽快咁将最新嘅资讯带俾大家。中意嘅就俾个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。我系香口靠，我哋下次再见啦。拜拜。